这只猫是小美的妈妈。下大雪之后，她出来站在空地上，她漫无目的左顾右盼着，要最希望的事能实现，还是先对她绝望，准备将来有出于望外的惊喜。她像一个等待接头的特工一样，左右张望着。突然，她在一辆白色汽车旁发现了目标，她继续观察有没有人跟踪她。在确定无人跟踪后，他像刺客一样走上台阶。他仍小心翼翼四处看了看，摇晃着小脑袋，摆脱佛波勒注视。最后，他选定了地点，并嗅了嗅。他蹲了下来，后背拱起，尾巴有规律摆动着。他仍不忘四下张望。结束之后，他用鼻子嗅了嗅，并试图用地上的雪掩盖刚才他所做的痕迹。他就像老练的特工一样，仔细清理着地上的痕迹。他一边清理，一边嗅着。结束清理后，他继续观察着四周。